经国家花费千亿挖掘的恐龙化石，如今却被当作垃圾放在学院的石灰，甚至还被专家评价为狗都不肯的破石头。然而我在看到它的第一眼时，就决定将它契约成我的第一只御兽。所有人都嘲笑我的智商连狗都不如，就连爱情长跑2坤半的女友也要和我分手。可殊不知我拥有凶兽图鉴御兽系统，无论任何生物的遗骸，只要触碰便能复刻出其幼年期形态进行契约，并且遗骸完整度越高，则遗的血脉越纯。此时，我缓缓将手放在遗骸上，眼前瞬间弹出一个属性面板：生物暗影冥王，种族麒麟，属性火，特性免疫火系属性伤害，其余数据遗失。检测到暗影冥王遗骸完整度为100%，是否立即复制完美幼体？我没有丝毫犹豫，选择复制。一股恐怖的能量波动瞬间扩散，就算心里早有准备，但我还是按捺不住激动的心情。检测到宿主首次复制帝王生物，奖励帝王级妖兽上古施救遗骸1，完整度30%。可我还没来得及高兴，下一秒，一只通体银白的幼兽出现在眼前，健硕的身躯布满银白鳞片。我正准备尝试用手去抚摸，刚刚靠近，便感到一阵炽热的能量波，感受着手心上滚烫火热的温度。我再次催动体内沉积已久的魂力，刹那间手掌凝聚成一道黑色印记，小家伙和我一起征服这个世界。随即轻推手掌，将这道印记打入右手眉心处。当印记与它接触的那一刻，我的手背上瞬间升起阵阵青烟。另一边，星海御兽学院，原本艳阳高照的晴空骤然间乌云密布，阵阵雷雨在天空中撕毁，一股凛然的煞气瞬间席卷整个学院。从未见过如此骇人场景的学生们全都惊恐。与此同时，校长办公室内，一名中年男人目光死死盯着我的入学资料，目光停留在魂力资质那一栏，轻叹一声：“真是可惜，特级资质却无法契约任何灵兽，如若不然，学院必将倾尽资源培养他。”一旁的教导员张倩闻言，眼底闪过一丝波动，正欲开口说些什么，突然间天空传来一声惊雷，好强烈的能量波动！难道有人在学院契约灵兽？张倩惊呼一声，转头望向一旁的院长。前些日子，张帆那小子在恶魔谷寻获了一枚灵兽蛋，莫非是他在契约灵兽？院长没有回应张倩的疑问，眉头紧皱，凝视着天地异象，能够引发这么强烈的能量波动，御兽的血脉等级最少也达到了霸王级。霸王级，张倩心头狂颤，这可是传说之下最强的等级了呀！一想到这是自己的老表契约御兽引发的异象，张倩心中不免生出一股自豪，急忙打个招呼奔向男生宿舍。张帆吗？此时院长眉头微皱，紧接着闭上双眼，似乎是发动了某种感知能力。不对，这股能量波动超出霸主级态度，传说级竟然是传说级血脉。张帆好大的福气！等等，这不是张帆的魂力波动？院长面色微惊，浑身凌厉，猛然爆发，竟然是他！次日，一个长相妖艳妙龄女子正拿着话筒对台下80亿学生说道：“同学们，你们期待已久的秋季测试正式开始。第一位测试者暂定升级。”话音刚落，全场一片哗然。这个无法契约灵兽的废物怎么还在？在众人讥讽的目光中，我神情淡然地走上高台。这个废物连灵兽都没有，他到底想干什么？谁知道呢？说不定是想让大伙记住他那特级魂力资质，毕竟他也就这点能稍微吹吹。一时间，无数目光汇聚在我的身上，准备看我出丑的模样。暂定升小叶，准备好了就站到魂力测试台上。导师刘星月语气温和地说道。我深吸口气，一步踏前，伴随着古老石碑散发出阵阵光芒，一股强烈的能量波动在我体内轰然爆发。有啥好装的？无法契约灵兽的废物也好意思上台？而在觉醒台上的刘星月，此时也并没有急着进行下一项测试，他会平均照顾每一位学生的感受。在他看来，只有我现在立即下台离去就是最好的选择。老师，我准备好进行下一项测试。刘星月有些古怪地看了我一眼。接下来进行灵兽血脉等级测试。话音刚落，现场再次一片沸腾。我没听错吧？这废物要进行灵兽血脉等级测试，难怪他敢上台，原来是已经契约灵兽。不过就算契约了，血脉肯定也不怎么样。昨天张帆可是契约了霸主级灵兽。看着喧哗的场面，刘星月微皱秀眉，不必理会，照出你的灵兽。闻言，我缓缓抬起右手，今天将是你我名字响彻世界的开始。出来吧，皮卡丘！紧接着，一只浑身雪白的麒麟幼兽傲然立于我的身侧，浑身遍布着雪白鳞片。这是一只外形独特到极致的灵兽。皮卡丘的出现，直接让那些等着看我出糗的人全都目瞪口呆。这只灵兽仅凭外形都能看出绝非凡物，而距离最近的刘星月却是目光凝重，在场只有他能清晰感受到这只外形看似优美的灵兽体内究竟蕴含着何等霸道的能量。接着他伸出白皙的右手，掌心突然出现一个检测灵兽血脉扫描仪，随即将仪器对准皮卡丘的额头。测试仪在接触到皮卡丘的那一刻爆发出强烈光芒，随后竟在80亿师生的注视下咔嚓一声直接碎裂。刘星月看到测试仪碎裂的瞬间，美眸闪过震惊，这种测试仪最高能够承受霸主级的血脉能量。他盯着我身旁造型独特的灵兽，一字一顿宣布测试结果。这契约灵兽等级为霸主级或以上第一个乖乖。这路远装了2年废物，没想到是想憋坨大。这只御兽看起来就不一般。刘星月笑着示意我可以离场了，可我却是轻轻摇头。刘老师，我想申请成为挑战赛擂主。我语气淡然，却再次震撼全场。根据学校规定，任何学生都能参加擂台挑战赛，但是一旦有人申请成为擂主，那就意味着将会面对所有参加挑战赛的学生。按照规则，擂主要达到100分，同样的擂主若是能够获胜，将会得到学院无比丰厚的奖励。学院建立100年，能够守擂成功的不过寥寥数人。所有人都没想到我居然敢如此嚣张，他疯了吧？不过是一个区9品御兽师而已，这就狂得没边了。人群中无数学生扯着脖子大骂，多少带点嫉妒因素。你确定？刘星月美目圆睁，我确定。话音刚落，还不等刘星月宣布，台下的张帆就忍不住，我也要当擂主。他一下跃上高台，一双狗眼死死盯着我。在星海，他绝不允许有这样牛逼的人存在。如果你们2人都想当擂主的话，那么只能打1场，胜者守擂，败者退出。你敢跟我打吗？张帆傲慢的洋洋下来，眼神中满是不屑。关于御兽的控制力和魂力
力掌控都十分娴熟，他十分有自信。然而对于我这种刚刚契约灵兽的废物，他自然不放在眼里，哪怕对方拥有霸主级灵兽，也难逃一败。有什么不敢的？我朗声大笑。随着我的话音落下，皮卡丘周身卷起一阵狂烈金光，将我整个人包裹其中，朝着广场中央的挑战擂台掠去。另一边的张帆同样不甘示弱，冷哼一声唤出自己的御兽，那是一头体型健硕的银狼。小子，你太狂了！就算你这只御兽血脉在，强悍又有什么用？张帆清冽的放声大笑，此时的他已然是8品巅峰魂力，能不能别废话？赶紧开始吧，观众都等不及了。我有些不耐地说道。既然规则你们都清楚，那么这场擂主争夺赛现在就开始。随着流星月话音落下，张帆立即指挥银狼发出攻击。只见银狼张着血盆大腿就要扑杀上来。就这，我只是轻轻一笑，摸了摸皮卡丘的小脑袋。下一刻，一股强大的气势从皮卡丘的周身猛然爆发。技能2威慑发动帝王血脉的压迫力，震慑血脉低于自身的任何生物。刹那间，一股威压直接将那银狼压倒在地一动不动。顿时发出低声呜咽，好似在讨好对方一般。看见这一幕的张帆此刻充满惊惧，银月你他喵在干什么？给我上啊！丢人现眼的东西！接着我抬手一招，银狼身影顿时化作点点星光消散。少得意！你以为我只有这一个废物？那你的意思是你还有很多废物？我直接被张帆的话逗笑了。张帆咬了咬牙没有说话，再次召唤出御兽。下一秒，一个有着啤酒肚、长相奇葩的猿猴出现在擂台上。听说这御兽是张帆他爹给他的，从没召唤出来过。不对啊，8品御兽是不是只能契约2头灵兽？那昨天的天地异象是怎么回事？你脑子被门夹了吧？昨天的动静明显是血液造成的呀！看来这家伙以后就要摆脱废物头衔，一飞冲天。台下的议论声如利剑般扎在张帆心头。这巨猿虽然同样只是高级血脉，但却有着无视血脉压制的特殊天赋。张帆嘴角咧起一抹微笑，仿佛已经看到我被他蹂躏的画面。没有了血脉压迫，我看你这只四不像的狗东西还怎么嚣张！随着张帆话音落下，那巨猿仰天怒吼一声，沙包大的拳头覆盖一层火焰，朝着我轰来。我现在就让你认清现实！下一刻，皮卡丘缓步上前，一团青绿色的恐怖热浪周身爆发，顷刻间便将整座擂台覆盖。此刻身处热浪中心的巨猿疯狂扭动着身躯，双手拼命抓挠头部。他惊惧地发现，这火焰不仅滚烫，甚至还在灼烧他的灵魂。来自灵魂和肉体的双重痛苦，当即便让他两眼一翻昏死过去。此刻张帆面如死灰，这怎么可能？为什么我会输给他？我可是8品御兽师的天堂！张帆因过度愤怒，双拳死死捏着。可以宣布结果了吗，刘老师？寂静的广场上，我淡淡的声音响起，这才让在场众人回过神来。流星月面色复杂的看着我，缓缓开口：“擂主对抗赛胜者小叶。”等一下！就在这时，张帆目露凶光，咬牙上前恨恨说道：“你这个可恨小偷，是你偷了我从恶魔谷带出来的灵兽蛋，居然还敢用它参加测试！你真以为我看不出来吗？我去，不会吧？小叶的灵兽居然是偷的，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这小叶2年都没契约上灵兽，偏偏张帆灵兽蛋弄丢了就突然契约了。”很难不让人怀疑啊！顿时现场一边倒的叫骂声不绝于耳。流星月见此眉头微皱，他是为数不多知道内情的人。张帆从恶魔谷带回的灵兽蛋其实是颗死蛋，根本就不可能孵化出灵兽。没想到这张帆居然如此没有度量，比赛输了竟然恼羞成怒，乱泼脏水。但得知张帆是副院长的独子，只能选择沉默。察觉到刘老师选择沉默之后，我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抬起右手，啪的一声扇在张帆脸上。张帆感受着脸颊传来的爆辣感，心中顿时收敛，愤怒的情绪直冲大脑，抬手就准备打回去，可却被我反手掐住脖子，然后再度用力扇了他一巴掌。这一巴掌直接将张帆扇在地上，鼻血直流。见此一幕，所有人均是倒吸一口凉气。就在这时，一道冷哼在众人耳边响起：“好狠的小子！”这饱含怒意的声音让全校80亿学生不自觉缩了缩脑袋。是副院长张二狗，这家伙完了！伴随着一道白光闪，一位西装革履的中年老男人便出现在擂台上。见风使舵的流星月连忙打了个招呼，随后便召唤出灵兽离开了这是非之地。星海御兽学院见笑也来，我还从未见过你这种行迹卑劣的学生。张二狗的眼神死死盯着我，一股强大的压迫感扑面而来。然而我面色如常，只是轻蔑一笑。不知道张院长这行迹卑劣从何说起？张帆比赛输了，恼羞成怒，污蔑我偷东西。难道你为了自己的儿子是非对错都不分吗？就是。自从这张帆来了之后，在学校里狐假虎威，咋就没看到张院长出来管教管教？我呸！真特么双标！放肆！张二狗冷冽的目光扫过众人，一些打抱不平的学生顿时乖乖闭嘴。同学之间擂台切磋，受伤是很正常的，我自然不会护短。只不过张帆控诉你有盗窃行为。星海御兽学院一向注重品德教育，我作为副院长，理应查明真相。张二狗嘴上这么说着，可心里却恨不得拉着张帆做个亲子鉴定。这么蠢的儿子真的是自己的种。比赛输了就输了，竟然在全校师生面前随口污蔑别人，他现在只能硬着头皮将我的罪名坐实，否则张帆以后在学院的名声算是彻底毁了。我从来没有冤枉过一个学生。张二狗仰着高傲的下巴，双手叉腰。张帆现在当着全校80亿师生的面，你告诉大家为什么认定是小叶偷了你的灵兽蛋？他微微侧目看了张帆一眼，张帆立刻心领神会，开口附和：我从恶魔谷带回来的灵兽蛋就是青色的，可昨天吃完饭后回宿舍就发现蛋不见了，而且昨天上午他还没有契约灵兽，可这妖巧偏偏我的蛋弄丢了他就契约了，种种迹象表面就是他偷了我的蛋。张帆猪脑急速运转，想要将可信度说得高一点。闻言，张二狗回头看向我，那么小叶同学，有谁能证明你契约灵兽的来源？或者说你能证明你的灵兽是昨天之前契约的吗？看着眼前的两父子一唱一和，我笑着摇了摇头。欲加之罪，何患无辞？整个学院谁不知道我没有任何朋友？张副院长要我找谁来作证？张二狗心中暗暗窃喜，这么说的话，你承认是你偷了那颗蛋？随即目光看向台下的学生们，和小叶同宿舍的暂定生是谁？话音刚落，我们昨天看见路远鬼鬼祟祟进了张帆的宿舍，突然几个男生在人群中举起了手，我目光一一扫过，这几个所谓的目击者全部都是张帆身边的狗腿。
你们几个把你们知道的都说出来，谁要是趁机故意栽赃，绝不轻饶。张二狗语气平缓，字里行间尽显公平正义。在他的示意下，几人纷纷出言指证，每个人都说看到我进了张帆的宿舍。一时间，众人看向我的目光充满了敌意。林韵佳同学在吗？就在这时，张二狗突然开口，人群中被点到名的林韵佳受宠若惊，在众人的注视下，她惶恐地走淌了泪海。听说你和小叶从小在福利院长大，你应该是最了解他品行的人吧？我想问问你，小叶同学在福利院的口碑怎么样？闻言，林韵佳一时有些反应不过来，这小叶盗窃的罪名几乎已经坐实了，副院长弄这一出又是为了什么？林韵佳的猪脑飞速运转，小叶的零售是偷的，就算再强也只能归还张帆。最终权衡利弊之后，林韵佳做出了选择。为张院长，小叶从小在福利院就经常偷东西，所以我一向不屑和他同流合污。这些话像利刃刺痛着我的心，我万万没想到，从小跟在自己身后的小姑娘竟然在这种时候选择说谎。小叶同学证据确凿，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张二狗居高临下的看着他，眼神中满是不屑。现在马上销毁你的零售契约，将张帆的零售还回去。可就在这时，我缓缓抬起头，直视张二狗的狗眼。你说这只零售是你的？金光闪过，皮卡丘身躯幻化而出，人证齐全，你还想狡辩不成？张二狗看着眼前的零售，闪过一丝贪婪。要不是这么多人看着他，还真不想便宜自己的蠢蛋儿。哈哈哈哈！如果我告诉你，我不只有这一只零售，话音刚落，刹那间天地一响。张二狗双眼微眯，心中有一丝不安。给我睁大眼睛看清楚！我朗声大笑。此时，一道飞影自星河意象中腾空而下，在众人呆滞的目光中，这道飞影稳稳落在我的身前。那是一头身形壮硕、长有双翼的奇特异兽，这正是我契约皮卡丘时系统奖励的上古施救遗骸。张帆，这头零兽也是你的。我冷哼一声，响彻校园。张帆面色苍白，不敢与我对视。好一个小叶！见此一幕，张二狗脸上挂不住。他没想到这种级别的零兽这么厉害，于是想要调动体内魂力召唤灵兽。好热闹！就在这时，一道轻笑声响起，天地异象缓缓消退，晴空再次浮现。与此同时，一道身影从天而降，来人正是星海御兽学院真正的院长谭鹤。我没看错吧？院长背后怎么有一对鸡翅膀？别，那是四品御兽师的能够用魂力幻化灵兽的任何人。谭鹤面带微笑走到我面前，目光扫过身躯健硕的皮卡丘和施九。此时，张二狗面无表情地摇了摇头，正准备说些什么，张帆却是忍不住跳了出来，大吼道：“报告院长小叶！”然而话还没说完，就被扇了一巴掌，感受着脸颊上火辣辣的刺痛。这位从小娇生惯养的公子哥只是放生多一张二狗心里当然当场就掐死。谭院长只是有一些误会，现在已经弄清楚了。谭鹤笑容依旧，语气却是毫不客气。既然弄清楚了，你就先走吧。张二狗不再多言，转身离去。谭鹤冷冽的目光扫过台上众人，缓缓开口：“张三李四，你们几个随意捏造谎言，诬陷同学。从即日起开除学籍，永不录取。”点名的几人正是张帆的狗腿。这一刻，他们面如死灰。院长的声音再次响起：“张帆，现在你当着我的面再说一次，小叶究竟有没有偷你的零售单？”张帆面色惨白，这时候要是承认自己撒谎，那以后在这学院里还怎么混下去？对，就是他偷的。谭鹤眉头微皱，目光变得锋利。没偷。张帆仿佛全身失去力气，只能低着头将真相全盘托出。在众人听完后，看向他的眼神充满了敌意。我就说嘛，小叶这人虽然平时孤僻了点，但也是个正直好学生，怎么可能会去偷那个纨绔公子的东西？事情随着院长的现身发生反转，这场闹剧也终于在此刻结束。秋季测试照常进行，谭鹤一脸的云淡风轻看着台下学生。在此之前，小叶身为擂主，还有没有人要向他挑战？话音刚落，全场一片寂静。到了这一步，就算是傻子也看出来，这院长分明是在谈护小叶。况且小叶还拥有两只骨不如丝的手，这时候上去挑战不是找死？见无人回应，谭鹤目光转头看向我，淡淡一笑，到院长办公室找我。说完便展开双翼离去。5分钟后，我来到了院长办公室内，谭鹤坐在办公桌上，看着我缓缓开口：“张帆毕竟是副院长，不好太过重。你不会有什么见闻？”闻言，我只是摇了摇头。对方毕竟是副院长，我哪敢有什么意见？还有3个月就是全国大比，我希望你代表星海御兽学院参赛，并且最少闯入前10。谭鹤直接开门见山，这番话他在2年前招收我的时候就说过。在此之前，我会用全市资源培养。作为兼任星海市长的他，的确能够做出这样。如果我在大赛中闯进前10有什么好？谭鹤微微一笑，只要你能在比赛中脱颖而出，好处自然大大滴多。我也不瞒你说，你要是能够进入前10，我作为市长也能得到一颗传说级灵兽带走。我成为御兽师已经30年，血脉等级最高的灵兽也只是大种子。我真的很需要一颗传说级灵兽。闻言，我瞳孔不自觉地缩了缩，没想到身为4品御兽师的他，居然连传说血脉的灵兽都没有，似乎是知道我心中所想。谭鹤叹了一口气：“你以为谁都有你那么好的运气？帝王级的血脉早就灭绝数千年了，神话级的灵兽更是可遇不可求。如今能够培育传说血脉的灵兽，可以说得上是价值连城。”我眉头一皱，这么说来自己岂不是很危险？我不会深究你的秘密。谭鹤目光灼灼地看着我，我能够给你一切星海市的资源，只需要你进入大赛前10。思索片刻后，我答应了院长的请求。片刻后，我来到了新安排的单人宿舍，随后便按照导师教的方法开始了修炼。没多久，我便惊讶地发现自己竟然进阶了，这就晋升成8品御兽师了，这也太简单点了吧！此时我感受着体内澎湃的魂力欣喜不已，接下来就是继续寻找帝王级凶兽遗骸。3个月后的大赛，除了品级要求达到6品，还需要在契约1头灵兽，最好是能够找到一具完整的帝王级遗骸，这样进入大赛前10就更有把握。第2天一早，谭鹤便接到了你要去恶魔谷，我安排几个人带你去。我并没有拒绝他的好意，欣然答应。恶魔谷是一片巨大的原始森林，因此也催生了一些带队的老人御兽师。谭鹤介绍的带队人是一个名为霍光的男，他本身是6品御兽师，一行人除了我外还有一男一女。进入谷内没多久，霍光的灵兽便闻到了猛兽的气息，突然停住。他转过身，面色略显凝重，
大牛说他闻到了猛兽的气息，大家都小心一点。奇怪，这条路没道理会出问题吗？可就在他话音刚落，一道黑影猛地从灌木丛中穿出，我只感觉一阵恶寒过，还来不及反应就被直接撞飞，整个人不受控制的朝着悬崖跌落而去。就在这时，一只大手一下钳住我的肩，我连忙抬头，却见抓住自己的是一只体型瘦弱的长臂猿。可还没得及高兴，那漆黑的灌木丛中接二连三窜出黑影，长臂猿身上瞬间被这些黑影爬满，条件反射下他松开了手。这一切发生的太突然，他的身躯飞速朝着无底深渊坠落。我还活着，再次睁眼，我便发现自己身处一个阴暗的密林中，地面全是凹凸不平的坚硬石块，前后左右一片漆黑，根本不知道该往哪走。更糟糕的是，水和食物全都弄丢了。思索片刻后，我带着皮卡丘小心翼翼往前走。没多久就来到了一个岔路口，右边浓雾弥漫，一眼看不到尽头，左边黑色的岩壁长发光的植被。为了稳妥路缘，选择向左。就在我刚踏入左边这条路时，脑海中突然传来一道机械提示声：凶兽图鉴检测到宿主附近存在帝王级遗骸，以为宿主标记。几乎是同一时间，我的视线中就出现一个光点，恰巧就在左边这条路的不远处。我心中一喜，急忙招呼皮卡丘上前，走了大概30米，便来到了系统标记的位置。看着眼前长满植被的洞穴，我顿时有些懵逼，难道遗骸在这洞穴的里面？就在这个想法升起的瞬间，耳边突然响起了一阵奇怪的声音。与此同时，身旁的皮卡丘突然发出低吼，周身青绿火焰猛地升腾起来。我还没反应过来，下一刻只见眼前的洞穴里不知何时出现许多血红的光。当一条条长满绒毛的细腿从洞穴里面伸出时，我全身汗毛顿时竖立起来。是蜘蛛，贼特么大的蜘蛛！突然，一团雪白粘稠的液体迎面飞来，我下意识侧身，液体落在身后的岩壁上，这才发现这是一根手臂粗的蛛丝。再回头，只见那巨型蜘蛛飞速移动，嘴里露出2根布满白色粘液的獠牙，看起来十分瘆人。一旁的皮卡丘似乎是被蜘蛛的体型捂住，一时间呆愣在原地。皮卡丘快使用震慑！我见状连忙大喊，这才回过神来的皮卡丘从空中一跃，帝王级血脉威压轰然爆发。本准备扑杀眼前猎物的蜘蛛身形当即静止，2排红灯般的眼睛微微颤抖，像是在挣扎。就是现在释放烈焰风暴！话音刚落，一股炽热的烈焰朝着蜘蛛涌去，瞬间它就变成一个燃烧的青色，直到蜘蛛不再挣扎，幽冥烈焰这才熄灭。皮卡丘歪着脑袋朝我眨了眨眼睛，毕竟还只是幼兽，没有见过这么大体积的大家伙，难免被唬住。我笑着拍了拍他的小脑袋，这时我才发现，大蜘蛛爬出来的地方竟然是一个遗迹，黑色的岩壁上布满雪白的蛛丝，看起来十分瘆人。一人一兽硬着头皮往深处走去，不多时便看见一个布满蛛丝的巨型巢穴，在这巢穴中间，一具具奇形怪状的人形茧鞘挂在蛛丝上。我视线朝着巢穴深处看去，在那白茫茫的蛛丝世界中，一只黑色蜘蛛正爬来爬去，一眼便认出这就是当初袭击我的黑影。而在这些小蜘蛛汇集的地方，正有2道被蛛丝包裹的身影在蠕动挣扎，难道是霍光他们？在我视野，幽冥烈焰猛然席卷巢穴，走过之处寸草不生。我快步走到中间那2道人影处，这2人正是和他同行的一男一女。眼见2人只是晕了过去，我也没再多想，将目光移到了系统标记骸骨的位置。走近后看清了骸骨，我不禁有些失望，这只是一条手臂粗的骨头，甚至就连什么部位都看不出来。不过有总比没有好。我轻叹了口气，当即将这根骨头吸纳。生物盎然木犀，种族巨蜥，血脉神话级，个性成年时血脉将晋升至帝王级，骸骨完整度15%，完整度这也未免太低了点。不过聊胜无余，我也没指望立即就能找到完整度1%。于是，在叫醒昏迷的2人后，交换了些信息。好消息是4人队伍中有3人完好无损，坏消息是队伍中唯一认识路的找不到。3人正商量着接下来往哪走，那名女子却突然向着一旁跑去。我眼疾手快的一把抱住她，只见女孩额头溢出冷汗，脸色苍白，是毒。赵三惊呼一声，这才发现女孩右臂有2道暗紫色伤口，肉眼可见的毒素正顺着伤口朝上蔓延。别急别急，赵三立即掏出蓝色戒指，下一秒，一颗白色药丸就出现在掌心里。御戒，我看到这一幕有些惊讶，这种拥有独立储存空间的戒指可看来这赵三背景不怎么样。就在这时，赵三已将药丸塞入女孩口中，而后神奇的一幕发生了，女孩右臂上的毒素飞快褪去，最终从伤口溢出，流淌在地上。我是苗疆人，这种小毒对我来说小意思。闻言，我点了点头。苗疆地处偏远，环境错综复杂，广袤的密林中蕴含着多种故而在解毒这方面算得上有名号的事情。赵三咧咧嘴，正准备再说些什么，洞穴之中突然传来诡异的声音：“你不是不相信鲲那么大的蜘蛛吗？看好了！”说完，我也不管赵三反应如何，当即抱起女孩撒丫子就跑。什么意思？懵逼的赵三还没反应过来，下一刻他的脸色刷一下变得煞白。只见四通八达的洞穴中，不知何时窜出几只体型巨大、满是绒毛的蜘蛛。赵三掉下来，直接骑在灵兽长臂猿脖头上，疯狂朝着我逃跑的方向。长臂猿速度极快，可就在我们即将抵达洞穴入口时，一个巨大的暗紫色身影突然从天而降，猛地挡住了最后的去路。我去，怎么这么大只？赵三声音都在颤抖，他实在是太怕蜘蛛，早知道会是这样，打死他都不来恶魔谷探险。一时间前无去路，后有追兵，赵三浑身止不住的颤抖。好兄弟，你的灵兽不是烧死过一只蜘蛛吗？赶紧想想办法，我特么能有啥办法？我脸色同样有些难看。为了清扫巢穴，皮卡丘已经耗尽了魂力。见我沉默，赵三当即心如死灰，一把抓住长臂猿的耳朵，大声吼道：“团团赶紧的一拳打死我！”在听到赵三气急败坏的话后，我气笑了，随后准备透支魂力。毕竟这种情况犹豫下去，我们3人必死无疑。快趴下！就在这时，这名虚弱的女孩声音响起：“出来吧，雷雨！”刹那间，一色烈
朝着那巨型蜘蛛斩去。回过神后，只见眼前的巨型蜘蛛已经消失。日光雷云豹，你是苏家的人？赵三惊疑的目光看向虚弱的女孩。我叫苏子令，谢谢你的解答。哎呀，这都小事，能让苏家欠我一个人情，求之不得。赵三开心的笑着，可苏子令却面无表情的淡淡开口：刚刚我也救了你。步步向前，似乎是身份被点破，他的语气多了一丝疏离和冷。此时我认真的打量着苏子令，凭借刚才那招的威力和赵三的话语，多少能猜出这苏家应该是个名门望族。好吧，赵三无所谓的摆摆手，然后看向我。老哥，咱们也算是经历过生死，认真做个自我介绍怎么样？看这货如此积极，我也没有拒绝。我叫小叶，是本地人。我叫赵三，苗疆人，7品御兽师抗毒专家。赵三一打开话匣子就止不住，我连忙摆手打断。既然两位都不是普通人，那么你们有没有联系外界的方法，比如家族传信什么的？话音刚落，苏子令就扭过头沉默不语。赵三有些好笑的拍拍我的肩膀，小叶老哥，你小说看多了吧？在这山沟沟里能联系外界的方法只有手机，可这里没信号啊。好吧，是我想多了。我正准备思考接下来该怎么办，想了一会，三人最终选择回到之前的岔路口，打算往另一个方向走走看。不一会，三人终于来到了岔路口。我指着右边那条路，我就是在这条路中间这个位置行的。咱们现在先直走，如果走不通再回来试试。赵三和苏子令都没有意见，只是前方的路雾气有些浓郁，可是度不低。为此，赵三特意照出长臂猿让他开路。长臂猿朝着雾里走去，没走2步就消失在众人视野中，甚至就连声音都消失不见。看样子这雾不仅妨碍视线，连声音传播都会受阻。随后赵三一招手，团团化作光点被收回。我当机立断，带着2人朝着我醒来时的方向走去，一路走到底，发现竟是条死路。现在我们只能尝试往迷雾那条道路走。你们有什么看法？如果回蜘蛛巢穴的话，以我们目前的状态很难对抗。我同意，只要不和蜘蛛打交道，怎么都行。赵三闻言立即表态。苏子令脸色苍白，似乎还没缓过来，但他也没什么意见。2人刚表态完毕，可就在这时，一根手臂粗的蛛丝忽然射出，在毫无防备情况下，这根蛛丝一下冲到嘴上看去。瞬间，赵三整个人被拽在半空，飞速往浓雾那条路飞去。救救我！救救我！仅是几个呼吸间，赵三就消失不见。我脸色一变，当即和皮卡丘追了上来。在这危急四伏的地方，少一个人就相当于少一份战斗力。誓言去，瞄准蛛丝喷吐火球。后方苏子令突然娇喝一声，紧接着我头顶就划过一团炽热火球，朝着赵三的方向飞去。可因为距离不够，火球并未射中。赵三的惨叫声也渐行渐远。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出惊呼，我连忙回头，却见苏子令也被一根蛛丝吊起。好在是岩雀反应迅速，连忙吐出火球，准确无误的命中潜藏在高空的蜘蛛。顿时被点燃的蜘蛛疯狂挣扎，从高空掉落。苏子令正好在蜘蛛下方，一旦落地，他将被压在这只燃烧的蜘蛛身下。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我瞧准时机，猛地飞扑而出，一把抱住苏子令朝旁边倒去。谢谢。苏子令的小脸经此一事后更是煞白，娇躯微微颤抖，同时他看着赵三消失的方向叹了口气，变故来得太突然。4人队伍眨眼就剩咱俩了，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苏子令语气温柔地说道。现在就只剩咱俩了，巢穴那条路是不可能去的，只能铤而走险试试浓雾弥漫这条路。说完我就朝着那条路走去。苏子令赶忙小跑跟上，为了防止意外发生，他的誓言却在头顶警戒的关注。当来到浓雾蔓延的路口时，我一把拉着苏子令娇嫩的小手。苏子令愣了愣，试图挣扎，这雾太浓了，这是为了避免走散。我满脸震惊地说着。就这样，2人不知道走了多久，雾还是不见消失，反而更浓。突然我脚踩的地面凭空消失，可怕的失重感再次袭来。苏子令惊恐的叫声在耳边响起，2人手拉手朝着下方无尽黑暗坠落，冰冷刺骨的水瞬间将我们淹没。我依旧拉着苏子令的手，察觉到他疯狂挣扎着，我意识到他根本不会游泳，随后将他抱在怀中，拼命朝上游去。上岸后，我躺在地面上大口喘气，自己不过是想在恶魔谷碰碰运气，居然经历了这么多事。流氓！一旁的苏子令瘫在地上，身子忍不住颤抖，煞白的小脸不知何时多了一抹红晕。我回想起刚才情急之中好像摸到了什么地方没有回复，这时系统提示突兀的自脑海响起，检测到宿主附近存在完整帝王生物遗骸，已标记。我连忙起身，竟然是一具完整的帝王遗骸，真是瞎猫碰上死耗子，歪打正着。紧接着2人便被传送到了一座远古秘境中。此时苏子令惊讶的声音响起，怎么了？如果没猜错的话，我们正在一座远古秘境中。秘境？你也爽文小说看多了。我有些诧异，毕竟这也不能怪我，全国100多个是一些隐秘信息，自然没有苏子令知道的多。我们走吧。苏子令看着我，眼眸蕴含光亮。走了大概20分钟，我终于发出了第一次对话。看着一旁脸色依旧有些苍白的苏子令，你的魂力还没有恢复。苏子令点点头，并没有打算延伸话题。我识趣的闭上嘴，心中却有些奇怪。按理说他是7品巅峰的魂力，但日光雷云豹再强也不会消耗如此严重才是。在这秘境中不知道走了多久，前方的路终于有了一些变化，成了一条宽广的道路。2人正打算松口气，却突然响起一阵怪声。苏子令直接被吓一跳，下意识地往我靠近。我同样也神经紧绷，急忙召唤出皮卡丘，一人一兽往身后看去。霍光，我有些惊讶。导游霍光正着后方，嘴角挂着血迹，整个人摇摇欲坠。快跑！霍光显然也没料到会在这里遇到我，当即仿佛抓到救命稻草般嘶吼。这时我才看到他身后正有一团黑色雾体，紧随其后。见此一幕，我和苏子令脸色大变，我急忙搀扶着霍光往前方冲去。好在霍光虽然身负重伤，倒也没有太拖后腿。3人刚跑出去没多远，便听到赵三的声音：“特么的，等等我，大家伙等等我！”我回头一看，却差点因为赵三的模样踉跄摔倒。只见他骑在团团身上，脸上一青一紫，就像中毒了一样。他身下的长臂猿团团更是浑身遍布伤痕。更让我头皮发麻的是，他的身后跟着一群密密麻麻的大蜘蛛。好在团团速度极快，几个箭步就追上了我。
这时后方传来一阵阵恐怖的动静，不用想也知道，肯定是追霍光的那团诡异东西和蜘蛛碰上了。当我们终于狂奔至通道尽头后，一座白玉石搭建的高台出现在众人眼前，而系统标记的完整骸骨就在那高台之上，那里能离开？霍光吃力地举起手，刚好指着高台。可就在我们准备动身时，一声尖锐鸣震自天空响起，抬头看去，却见一道巨大黑影携着劲风俯冲而下，赶紧躲开！赵三惊讶地说道。这时众人才反应过来，连忙躲开。下一秒，那从天而降的巨大身影挡在我们面前，后方通道恐怖的动静也越来越近，一时间众人又一次被前后夹击。这时我看着前方巨大身影瞳孔一缩，这巨大身影是一头雄狮与雄鹰的结合体，这种生物我十分清楚，正是帝王图鉴中的第2位帝王级生物上古狮鹫。上古狮鹫这个生物不是已经灭绝了吗？赵三和苏子令一脸惊恐地喊道。是骸骨幻化，照出御兽全力进攻，他不会太强。这时只听霍光有气无力地解释道：“骸骨幻化。”听到这关键词，我眼前一亮。可是团团受伤很严重，没战斗力了。赵三苦着脸说道：“我的誓言却仅是终极血脉。”苏子令同样摇了摇头，似乎日光雷云豹他只能召唤一次，让我来吧。关键时候还得靠我这个挂逼出手。我随即召唤皮卡丘，朝着那上古狮鹫冲去。幼小的皮卡丘在狮鹫面前如同蝼蚁。随着我一声令下，皮卡丘帝王血脉轰然爆发，狮鹫兽目闪过震惊，旋即它同样扩散出自己的血脉气息。下一秒，两级的气息喷涌，引发猛烈的无声波纹冲向四周，让后方观战的3人面色一变。很快，皮卡丘的气息猛然压过狮鹫，撞在他那巨大身躯上，随着光芒闪电，一块手臂长的骸骨落在地上。我捡起骸骨，连忙招呼几人跟上，随后不动声色地将骸骨吸纳。顿时一行信息浮现在眼前，骸骨吸纳完毕，上古狮鹫遗骸完整度增长至40%，手臂长的骸骨增加了15%的完整度。我心里还比较满意。虽然超过30%就能复制契约，但自己心理预期还是在70%左右，也不敢太过奢望100%。毕竟远古纪元的帝王生物至今已有1000年，完整的遗骸恐怕翻遍世界都找不到几具。没多久，几人便顺利爬上高台，高台正中间摆放着一具巨大遗骸。老霍，这上面除了这具破木头啥都没有，怎么离开啊？赵三扫过这算得上空无一物的高台，从高台上俯瞰来时，无数不知名的古人生物如潮水覆盖地面，正朝着我们飞速绵延而来。只见霍光从兜里掏出一块破石头，举起手将这破石头敲在这高台上。此时我心头一紧，顿时张口想让他等一下，可随着一声脆响传出，并无事情发生。霍光猛地抬起头，左看右看，当看到这高台有个黑色物体时，他脸上巨变。你在干嘛？不是能从这里离开吗？赵三见半天没动静，心里有些着急。我却是松了一口气，飞速朝遗骸奔去。这玉台是传送设备，可必须要保证只有人类才能启动。霍光有些绝望地说着，随后指向某处角落，那里正有一个漆黑生物爬动。那漆黑生物有井盖般大小，长着2只肥大钳子，与螃蟹无异。禁忌蟹。苏子令像是认出这生物，惊呼出声，让我把它踢出去不就好了吗？赵三当即上前，可就被我一把拦住。没用的，禁忌蟹免疫一切攻击，几乎不死不灭。霍光说着低头看向自己身上遍布的伤痕。此时我已经来到这具遗骸旁，隐约听到阵阵雷鸣声在这骸骨中回荡。生物雷霆地兽，种族狼群之主，血脉帝王级，属性雷电，特性免疫雷系属性伤害，其余数据丢失。看着眼前的信息面板，我不由心头激动，急忙开始吸纳。顿时这具遗骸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消融。好在远处几人的注意力均是被那禁忌蟹吸引，并没有察觉这里的异常。完了，这回是真的完了。眼看高台已被密密麻麻的禁忌蟹围住，赵三不免有些感到绝望。老霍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闻言，霍光苦笑地摇了摇头，都怪我太贪心了，我的灵兽已经全都折在这座秘境。禁忌蟹唯有2种属性的灵兽可以抵抗。雷和风，你们谁有这2种属性的灵兽？话音刚落，赵三一下看向苏子令，我没记错的话，日光雷云豹是风雷属性吧？日光雷云豹，霍光也是眼睛一亮，仿佛看到了曙光。然而苏子令却是摇了摇头，我其实没有契约日光雷云豹，蜘蛛巢穴使用的只是幻影。幻影，赵三和我终是恍然大悟。2品御兽师能够运用魂力凝聚御兽幻影，大多都是让自己看中的小辈有一个补丁手段。难怪在巢穴见过一次后，苏子令就再也没有召唤出来。闻言，赵三一愣，一副等死的模样。苏子令埋头看不清表情，霍光更是面如死灰。不仅御兽全都嘎了，现在就连自己的命都搭进去。就在绝望蔓延所有人心头时，一股恐怖气息忽然在这高台上显现，伴随着一道极其沉闷的雷鸣响起。陷入绝望的3人均是一愣，只见一头体型健硕的巨狼不知何时悄然地出现在众人身后。在3人震惊的目光下，我缓缓抬起手，一团深蓝色御兽印浮现而出。随即我指向这无穷无尽的禁忌蟹群，雷霆怒击。下一秒，只见那禁忌蟹群突然掀起一道道闪电，伴随着一股焦味弥漫开来。那些还未冲上高台的禁忌蟹纷纷后退，直至完全消失。这突如其来的一幕让3人的镇住。老哥，小叶，你就是我亲哥哥！率先反应过来的赵三朝着我飞奔而来，期间我手掌一招，将危机关头契约的雷霆地兽收回。你藏的也太深了，既然有2只灵兽，为什么不直接召唤出来？赵三劫后余生显得十分激动。你看错了，我只是微笑摇了摇头，抚摸皮卡丘的额头。刚刚只是他切换另一种属性而已。雷霆地兽将作为我的最强底牌，只有在生死攸关之时才会召出，所以我目前并不打算暴露。什么？赵三瞪大了眼睛，仿若研究宝贝般在皮卡丘身上扫。蕴含2种属性的灵兽我见过，能切换属性的我还是头一次看见。不会是什么灭绝的帝王生物吧？只是血脉侥幸达到传说级而已，哪有这么玄乎？我笑着，但心头捏了一把汗。此时霍光同样也是走了过来，随后拍了拍我的肩膀。我现在明白为什么唐鹤会看中我。此刻他眼神中充满着期待。明年全国大赛上，你可要替咱们争口气了。市区大赛，我嘴角掀起一抹弧。
力。如今我已拥有2大帝王级灵兽，想要冲入前10应该不成问题。现在唯一需要做的就是努力提升自己的魂力等级。次日一早，告别了几人后，我来到了市政大楼，还未等我开口谈贺，便递出了一张黑金卡片，替你谈了几家代言，里面是代言费。我接过来仔细端详，这张卡片轻薄如纸，不是普通的银行卡。有多少钱？你看看不就知道了。谭贺微微一笑，滴一滴血在卡片上。我当即照做，将血滴在卡片上。当血液和卡片接触的那一刻，眨眼间一个黑色元界出现在眼前。与此同时，我的脑海中突然多出一个奇异空间，在这空间中堆积了一座小山大的现金，总共有500万。我看着这枚玉戒无比欣喜，这是最高级的玉戒，不仅拥有储物空间，还能刷戒支付。还有一件事，今晚8点你需要迎接一场挑战。不错，参加大赛的名额只有1个，本来已经有人选了，在我选中你之后，对方不服，我专治各种不服。我邪魅一笑。